你知道吗？最近圈子里啊，传得沸沸扬扬的，许岩跟蒋亮打得火热啊。你喝多了。蒋亮什么人啊？万花丛中过，片叶不沾身，连他都能被许愿迷得七荤八素的。许愿姐真厉害，还是说她着急找下家呀？许愿是我爱人，管住你的嘴。你还护着他，他就是把你当成一个有钱的冤大头，你还护着他。沈浩明，你真的应该好好看看他有没有给你戴过绿帽子，还是说绿帽子你早就戴习惯了？只有我对你一心一意，但你连看都不愿意看我一眼是吗？明天就是8号了。去民政局的事情没有忘记吧？真不巧，我现在在俄罗斯出差。你跑俄罗斯去了？你也知道，我跟巴赖金先生谈得很顺利，趁热打铁嘛，过来这边考察几天。可是我们不是说好了吗？8号要去民政局啊。1个月之后吧。1个月之后就取消申请了？没办法，工作忙。我后面还得去法国、英国等等等等，真的没办法。沈浩明，你就一定要这个时候出差吗？是巴莱金先生主动找我，我总不能跟他说过2天我去办离婚，对吗？一起说的。巴莱金先生找我，不跟你说了。我是一定。拜拜。这个角度不好拍呀。这回他变现了吧？得多储备一点。这下该非洲了。亚历山大。陈雷啊，帮我把这些树都劈掉。得知妹妹即将结婚，乔林又找了过来，无意间碰见了假扮许岩父母的2人，这才得知妹妹竟然伪造自己的身份。见姐姐既然已经知道，许岩也不再隐瞒，他表示自己很爱沈浩明，如果不伪造富家女的身份，沈家父母就会逼他们分手，他不得已才会这么做，也希望姐姐不要来搞破坏。我不知道该怎么劝你，但我也不想你在错的道路上越走越远，我不会再找你。可许岩好不容易将姐姐稳住，怎料母亲又打来电话，一定要参加她的婚礼。许岩没有说话，直接挂断了电话，然后把备注改成了她的名字。为了不让爸妈来婚礼捣乱，许岩特意回到乡下找到姥姥，希望她能帮自己说服爸妈。而姥姥并没有询问什么，她了解许岩肯定是有什么难言之隐。姥姥心里有数了，我打电话把他们叫回来。姥姥是最清楚许岩这一路走来是多么的辛苦，也是最希望许岩能够幸福的人。但许岩的下一句话也让她愣住了。荆州太远了，
我怕你折腾。听完这话的姥姥虽然愣了几秒，可她依旧支持许妍的做法，还不停地安慰她不要担心自己。直到许妍打开冰箱，看到姥姥给她做的桂花酱，终于忍不住哭了出来。在返程的途中，许妍再次回想起以前家里没有人记得她的生日，只有姥姥记得，每年都会把她叫回来过。是姥姥供她读完高中考上大学，上大学的时候是姥姥拿出一辈子的积蓄给她，所以许妍什么都不在乎，她只想赚很多很多的钱，让姥姥过上好日子。所以上大学后，她一个人打好几份工，给别人当家教，穿上厚厚的玩偶服宣传，在饭店干服务员，一直忙到深夜都舍不得打车，把赚到的钱除了留够生活费，全部都给姥姥打了回去。哎呦，妍妍，你怎么又给姥姥给钱了呢？姥姥一个人花不了这么多钱的，倒是你在外面读书，你肯定花钱的地方很多呀。吃饭你不许给我省啊，多喝牛奶，多吃鸡蛋，还有那个叫什么维生素、营养补充啊，对吧？我知道啊。这么多年，要不是姥姥，她也不会坚持到现在。我告诉自己，只有通过勤奋和努力，才能帮自己翻越一座又一座的高山。只有让自己强大，才是一劳永逸的事。只有达到所有的目标，才能弥补我所有的过失。人伪造身份，终于如愿嫁入豪门。为了不被人揭穿，自家那边的亲戚一个都没请。就在他以为一切顺利的时候，还是被熟人给认出来了。我怎么看着像佳佳的同学许妍？是有点像啊。许妍看到熟人后，整个人都惊呆了，因为假扮他父母的人冒充的就是同学父母的名字。当初自己就是借用同学的关系骗到了人家的签名。为了不被看穿，她连忙找理由要将两人支走，可没想到丈夫一家人已经过来了。这两位是？没办法的她只能硬着头皮解释，眼前的两位是大学同学父母，原本就想着打个招呼就行，怎料假父亲却多嘴将人家邀请了进去。此刻许妍杀了他的心都有了，但她只能赶紧进去应付。吃饭敬酒的时候，许妍紧盯着另外一桌，看到他们过去敬酒的时候，立马就赶了过去。您在国外是从事建筑研究？建筑行业？那您跟我的亲家是同行啊？他还专门写了一本书，那个书叫 Sustainable Building Design。我爸爸主攻的是可持续建筑课题。我研究的方向是建筑五大力学。咱们虽然是同行，但相差甚远。为了不露馅，许妍不停地圆场，同时悄悄拍了拍贾母亲的后背。女人立马心领神会，假装不小心碰到酒杯，将里面的酒泼到了对方的衣服上，最后以换衣服巧妙缓解了这一局。许妍走后，沈浩明带着一个女人来敬酒，对众人说是自己的妹妹。女人明显愣了一下，这个女人的出现让许妍也产生了一点危机，因为早在婚礼前，许妍就发现她回国后直接入职了金达集团，而且和沈浩明关系匪浅。到了新婚夜，女人再次给沈浩明发消息，约他到无边泳池见面。沈浩明本不想理会她，可女人却以死相邀。沈浩明无奈之下看了看许妍，然后出去了。来到泳池边见女人没有事，便准备离开。你真的不怕我像我姐那样淹死吗？不要轻易说淹死这个词。今天是我的婚礼，你这样闹有意思吗？两人在这里谈话，殊不知一切都被许妍看在眼里。沈浩明，我爱你。我已经结婚了，请你自重。你是说那个女人吧？你别以为她是什么纯情小白兔，她一见面就跟我装亲热装姐妹，不就是想知道我们什么关系吗？许妍就这样默默看着女人对沈浩明表白，脸色很是平静。隔天，沈浩明和许妍准备去度蜜月，白莲花又出来恶心许妍，说以前沈浩明带着她去过好多地方，吃过好多餐厅。许妍丝毫不示弱，直接反击回去。你浩明哥还带你去过哪些地方？麻烦你都整理好发给我。喝了酒就别进泳池，容易被淹死。女人这才反应过来，昨晚她所做的事都在许妍的掌控中。其实两人之前就有过一次交锋，之前许妍为了尽快融入到豪门生活，特意给自己报了一门烹饪课，却没想到会在这里遇到爱慕沈浩明的方磊。许妍大大方方地向对方介绍自己，我是沈浩明的未婚妻。方磊一听脸色立马就变了，但他也不甘示弱，他声称自己是沈浩明的学妹，两人曾在伦敦一起上学，而且他们两家还是世交，想用这些话让许妍知难而退。怎料许妍丝毫不退缩，16岁就认识，所以是亲妹妹嘛。不仅如此，许妍还主动跟他请教厨艺，结束后以感谢为名请他吃了顿饭。但方磊不会放过每一个可以刺激许妍的机会。在饭桌上，方磊表示他一回国，浩明哥就将自己安排进了他的项目里，还对他照顾有加。那你把工作做好，就不会麻烦他了，对不对？谁知方磊见许妍丝毫不在意这些，便主动提出做他的伴娘。许妍直接答应了，这才有了婚礼上，方磊将自己当成女主人般。当许妍不在的时候，就跟沈浩明出双入对的敬酒。可沈浩明根本不喜欢她，只将她当成亲妹妹，而他的这些小心思也都被许妍看在眼里，并没有将她放在心上。许小姐，请问卫生间怎么走啊？万万没想到，许妍结完婚后要对付的不是婆婆，而是以前那些认识她的人。既然都是同类，那更要互帮互助了。
许岩跟沈浩明结婚蜜月后，便带着他去乡下见了姥姥。姥姥看见后很是高兴，还亲自下厨做了好多菜。而沈浩明看见姥姥很欢迎自己的样子，心里很是温馨，但他更想要多了解许岩以前的生活。许岩在门外听见两人的对话，担心露馅，便拿着婚纱照来到厨房，以挂相片为由，将沈浩明给叫走了。晚上许岩跟着姥姥一起睡觉，姥姥忍不住还是将乔父的肿瘤的事说了出来。虽然说这个人当爸爸十分的不称职，但还是希望许岩能去看一下。我知道你对他是什么看法，但你这次结婚不是也别请他去吗？他现在得了病，姥姥觉得你还是应该去看看他的。许岩听完后并没有给姥姥准备的答复，不停地找事情打岔。隔天一大早，姥姥特意邀请沈浩明一起去早市买菜，沈浩明二话没有说就同意了。一路上，姥姥不停地夸沈浩明，帮许岩说好话，而他说这些就是为了铺垫后面的那几句。如果他犯了什么错，你就多包容，行吗？姥姥认为许岩嫁进沈家肯定使用了不正当手段，所以才这么跟沈浩明说。殊不知沈浩明早已知道一切。离开前，许岩还是心软了，悄悄地给父亲了一些钱治病。回到荆州后，沈浩明给了许岩一个惊喜，送给他一座四合院，用于他工作和邀请豪姐们。许岩听完后都惊呆了，这样的人他怎么能不心动呢？而沈浩明看着许岩一言不发的样子，表示她是自己的妻子，自己会协助他完成任何的愿望。进去后，沈浩明看到上个业主给孩子量身高留下的痕迹，回忆起小时候的事情。可许岩却回想到了小时候一家人都忽略了自己，从来都是给姐姐量身高的场面。沈浩明见他失落的表情，便向许岩索要口红量身高。许岩那一刻心里便很感动，更是有很多的触动小时候没有完成的那些心愿，丈夫帮自己已经完成了。两个人深深地看着彼此，本以为日子会这么幸福下去，可许岩的对头却揪着他不放，将假扮他父亲的人找了出来，在节目上揭露了他捏造身份的事。这一次的许岩又该怎么应对呢？您和许岩认识？认识，我们很熟啊。请问你们是什么关系？照片上的这个人是不是你本人？你是不是许岩的假冒父亲？请你正面回答。还每天下班准时来专柜蹭妆。就在他化完妆要走的时候，导购实在忍不住拦住了他。你要不把你刚刚试的这些挑一个买了吧？为啥呀？我用的都是试用装。一周啦，姐姐，这外面不管是刮大风还是下大雨呢，您都会在下午5点钟准时来到这里蹭妆，还不知道的以为你在这上班打卡呢。女孩听完后表示，自己不全部试一遍怎么知道要买哪一个色号，并且也没有规定试妆次数。刚说完，乔林就拿出试妆6次的标签。女孩见说不过，直接来句自己就不买。要是她再拦着自己就去投诉，乔林也没有办法，只能放她离开。下班，乔林回到出租屋，听到室友正在给家里打电话，而这个室友就是刚才去蹭妆的女孩。女孩省吃俭用，就是为了把钱打回家里。乔林也明白了她为啥总是去专柜蹭妆了，而她专门带了一些小样送给了女孩。隔天，乔林在整理公司货架的时候，不小心将手臂给砸伤了，可他怎么也没有想到，给他治疗的医生竟然是高中时期暗恋的校草。但当时校草喜欢的人是妹妹许妍。林一鸣，我今天来就是想告诉你，我不想谈恋爱，我现在只想好好学习，其他的事都不在我的计划里。我不会打扰你学习的，我就想跟你说我喜欢你。我不喜欢你。时隔这么多年，男人依旧喜欢许妍。他之所以跟乔林相认，就是为了问他索要许妍的联系方式，但他并没有直接要，而是借口他的伤。此刻的乔林私心是不想给他联系方式，于是自己拿起手机给妹妹打了电话。当男人见到许妍手上的戒指后，便明白他们之间已经不可能了。你结婚了？上个月。虽然有点晚了，祝你新婚快乐。最后，于一鸣失落的回去了。许妍将姐姐送回家，看到她和几个女孩子合租在一起的房子，还找到了一份工作，便明白姐姐是铁了心要留在荆州。既然如此，决定帮她换个更大的房子，希望她以后不要给自己添麻烦。乔林听完后气不打一处来，他表示今天要不是于一鸣，自己根本不可能联系他。可许妍根本没有听他说的话，隔天直接找来几个彪形大汉，强制性给乔林搬家。起初乔林极度反抗，就是不搬。不搬。你不搬？不搬。好，我忘记告诉你，新家公寓邻居是于一鸣。当听到新家的邻居是于一鸣，乔林的态度立马360度大反转，立马就搬家。许妍对这个姐姐很了解，她也知道姐姐一直都暗恋于一鸣，所以她就是故意这么做的。
乔林搬过去的第一天大早就收到了于一鸣的早餐，这让他万分惊喜。与此同时，乔林的前男友妈妈调查到，乔家在商业街买了一套门面房，在他们眼里，乔家穷的叮当响，根本就没有钱买门面房，那肯定是拿他家的彩礼买的。女人觉得既然两人已经分手了，那就要把彩礼追回来。乔林男友是个窝囊的，当即就给乔林发去了消息，没想到乔林已经将他拉黑，而且电话也打不通了。气急之下，他直接来荆州找许岩，想要从他口中套出乔林的住址。请问先生，您有预约吗？没有。不好意思，我们这里没有预约，不能进。没办法的林涛只好出来碰运气，看能不能碰到许岩。巧的是在餐厅碰见了许岩，正在拜托于一鸣照顾乔林。乔岩，你为什么让他照顾乔林？这谁呀？此刻的林涛认定乔林悔婚，就是许岩在背后挑唆的。他恼羞成怒下，在餐厅大吵大闹，甚至要对许岩动手。好在于一鸣在场推开了他。就在这时，许岩发现自己的死对头过来了，急忙找个借口把林涛给带走了。孙思维看到这一幕，本想着看能不能挖出点许岩的把柄，可于一鸣根本不理会他。与此同时，许岩将林涛带到另一家餐厅，告诉他既然两人已经分手了，那就不要再去找乔林了。至于彩礼钱，自己会帮姐姐还。这准是彩礼的事吗？我要的是人。我不知道。行，不说是吧？那我就天天来，我上你们单位去要人，上你婆家去要人。你不是下得挺好吗？我让他们了解一下，你到底在外边干了些什么见不得人的事儿。你嘴里没句实话，不是下得挺好吗？我让他们了解一下，你到底在外边干了些什么见不得人的事儿。随便你。面对林涛的威胁，许岩丝毫没有放在心上，直接离开去找姐姐乔林，将这件事告诉了她。乔林觉得这家人是真的很奇葩，既然他想见自己说清楚，那就见面打死他。许岩见姐姐只知道使用武力，劝说她不要这样做，既然跟林涛分手了，那就跟过去一刀两断。昨晚他跟林涛聊过了，他在乎的是乔林对自己的感情是否忠诚，但他的父母在乎的无非就是钱，只要把钱给出去了，就算林涛想来荆州闹，他父母也不会同意的。谁知乔林听完这些后依旧要自己解决，可许岩等不了，等到你筹好钱的时候，他就会把这件事情闹得人尽皆知了。到那个时候，我的单位、沈家，所有人都会知道。我还以为你是在为我着想呢，原来是怕自己谎言被拆穿了。就在两人讨论这件事的时候，殊不知沈浩明也知道了，他默默地帮许岩处理，让助理调查林涛的工作情况和人际关系。不出半天，林涛父母的银行卡就收到了一笔钱，如许岩所料，钱一到账，他们就打电话让儿子回来。可林涛就是不听，非要见到乔林了解事情真相才肯回去。但通过沈浩明的发力，隔天银行就把林涛给叫回去了，还以他优秀为由，要给他增加工作任务。领导的这波夸奖让林涛有些丈二和尚摸不着头脑，同时意外的还有许岩。以林涛的性格，我原以为他会不依不饶，没想到这个人突然就消失了。不久后，许岩无意间发现沈浩明为了向父亲证明自己的实力，正在急于促成一项合作，可合作方十分瞧不起他这个太子爷，迟迟不肯跟他合作。许岩看到沈浩明闷闷不乐的样子，心里很不是滋味。晚上他就把沈浩明带到泳池边，给他的秘密基地添了一盏灯，不停地开解他，希望他可以将自己的坏情绪和心烦的事情都说出来。经过许岩的开解，沈浩明这才露出了笑容。于是为了能够帮到丈夫，隔天许岩就约婆婆的闺蜜美玲姐打听合作方黄总的情况。从美玲姐口中得知，这个黄总很疼老婆，可几年前老婆得了重病离世，之后就一直都没有再娶，还将对妻子的亏欠弥补到了岳母身上。这些年一直都尽心尽力地照顾着岳母，可岳母的性子很倔，非要住到养老院。听完这些讯息后，许岩决定先从黄总的岳母这里下手。隔天他来到养老院，捐助了好多东西，在院中的引荐下见到了黄总岳母，这才发现老太太已经患上了老年痴呆，整个人都神志不清。但许岩并没有放弃，他看到老太太搓了不少泥鳅，嘴里不停地说要留给女儿吃，这不禁让他想起小时候姥姥炸了很多素丸子让自己带去学校吃。许岩瞬间明白，他是用这种方式怀念女儿。回去后，许岩便给姥姥打视频学做素丸子，隔天带着丸子来到养老院，还给老太太讲了姥姥的故事。在许岩的陪伴下，老太太一天比一天开心，最后还将许岩当成了自己的女儿，两人在一起玩得不亦乐乎。许岩也将老太太当成了姥姥，觉得对姥姥很是亏欠，而这一切都被黄总看在眼里。没过多久，他就约见了沈浩明，夸奖他真是娶了一个贤内助。黄总，这是什么意思啊？不太明白。不是你让你爱人去照顾我岳母的吗？这段时间，你爱人许岩经常去照顾我岳母，我岳母的病情也得到了缓解，状态也比之前好了许多。难道你不知道？他没有跟我说过。那也许是巧合吧。最终在许岩的帮助下促成了这单合作，可许岩的死对头又开始搞事情了。哎，等会儿，怎么了，姐？没事，这人怎么这么眼熟呢？就是个骗子，连给我提鞋都不配。就算我是骗子，
我也努力让你变成像我讨饭吃的狗。爷爷，没事吧？你演什么呢？原来许岩的死对头孙思维无意间在听到最近有一篇报道，一个女子接连骗了3个男人结婚，以这种方式骗取天价彩礼，被警方抓获后，新闻还特地报道了一下。孙思维看了看报道，突然觉得照片里有一个男的很是眼熟，仔细一想，觉得跟许岩的爸妈很像，于是他觉得许岩刚开始来的时候，只是说家里边只有一个姥姥，什么时候又有了个在国外的父亲，肯定是在说谎，说不定他的背景身份都是假的，也是像报道中的女人一样捏造身份嫁入豪门，也觉得这是扳倒许岩的一个绝佳的好办法。而为了验证自己的想法，他找到领导，以参考婚礼为由，从他手里骗到了婚礼照片，随后回到工位上，再三比对了照片，确定两人就是同一个人，心中窃喜不已。为保证万无一失，他带着小助理找到假扮许岩父亲的高亮杰，威胁他配合自己，想着在台里推举财经主播的时候给许岩致命一击。一切准备就绪后，他来到许岩面前，说了许多奇奇怪怪的话。你放心，我的这个样片绝对真实，而且足够震撼。他的话许岩并没有在意，而是时刻准备自己竞争财经主持人。他的表现极为出色，评委们很是满意。隔天，孙思维特意邀请许岩做自己节目的嘉宾。许岩不知道他的葫芦里到底卖的什么药，并没有答应。可就在这时，主任出来助攻孙思维，无奈之下，许岩只好答应。节目开始后，孙思维先是向大家讲述了最近骗取高价彩礼的那个新闻，接着又请来了高亮杰。许岩看见他的那一刻很是惊讶，孙思维看见后觉得自己稳赢。他打开许岩婚礼的照片做对比，还不停地质问两人之间的关系。请问你们是什么关系？照片上的这个人是不是你本人？你是不是许岩的假冒父亲？请你正面回答。许岩见状站起来，把事情的焦点转移到两人的竞争之上。所有人都明白孙思维的能力不行，是他羡慕嫉妒自己，所以才请人来陷害他。可孙思维看着许岩慌张表情，料定自己挖到的就是王牌。照片上的这个人是不是你？你到底有没有假扮许岩的父亲？看着孙思维在那里犀利的说话，在座的同事们也有一点震惊，此刻都在下面小声的议论。一时之间，许岩的身份就这样被大家怀疑，他也顿时被推到了风口浪尖上。而孙思维看到许岩有点慌张的样子，觉得自己这个王牌简直是太炸裂了。看到对方反应不过来的那种表情，更是到达了制高点的高兴。可他万万没想到事情会迎来反转，高亮杰临时变卦。不是，那人不是我。高先生，您这儿有块胎记对吧？啊，对，我这儿有胎记，你看这儿。大家拿出照片仔细对比，发现婚礼上的男人脖子上根本没有胎记。原来许岩在孙思维威胁自己后，便猜到他可能查到了一些东西，于是他约见了高亮杰，商量做了这场局。而且早在之前，许岩就让男人遮盖胎记，也算是他的一张保命符。此刻的孙思维彻底懵了，他认定两人就是串通好了。串通好了是吧？在这给我做局呢！我劝你冷静一点。这场闹剧就这样结束了。因为节目失误，孙思维就这样被主任停职，还失去了竞选财经主持人的机会。事后许岩找到孙思维，让他不要再想着对付自己。孙思维很是气愤，责骂许岩就是个无所不用其极的骗子，连给自己提鞋都不配。而许岩并没有反驳回去，他余光中瞥见沈浩明来了，于是他故意靠近孙思维，激怒了这个蠢货。如许岩所料，女人被激怒后狠狠扇了他一巴掌。沈浩明看见后，立马冲过来关心许岩，而许岩则换上一副被欺负楚楚可怜的模样。你演什么呢？你是孙思维？我是。通知法务部，放下所有手头工作。我爱人遭遇职场霸凌，让他们马上出方案，追究他的责任。他叫孙思维。孙思维终究为自己的蠢付出了代价，而许岩则顺利成为了财经新闻的主持人。欢迎收看财经新闻，我是主持人许岩。有女孩捏造千金身份嫁入豪门后，用自己的实力不仅帮丈夫拉到了合作，还让婆婆对她百依百顺，甚至家里的保姆都对她的印象改变。我觉得你现在跟以前不太一样了。哪里不一样？你现在啊，更像这个家的女主人。唯有家里的小弟弟对她意见颇大。原来自从许岩嫁给沈浩明后，大家都开始各自忙碌，从来没有人在乎弟弟浩辰的感受。为了引起大家的注意，浩辰不是在学校打架，就是各种闯祸。老师3天2头的给沈母打电话，沈母虽然是豪门太太，但也害怕老师的电话。同时他和沈父应酬很多，根本没有时间去处理这些事情。他见许岩很有耐心，便让他帮忙带浩辰。而他刚把许岩拉进家长群，就看到班主任在群里发浩辰跟同学发生冲突，还把人家给打伤了。许岩看了看正在逗狗的婆婆，只能硬着头皮去学校处理。处理完后，他本想着跟浩辰谈一谈，想知道他闯祸的原因，可浩辰并没有理会他，直接离开了。回到家后，许岩将学校的事情告诉了众人。婆婆嫌麻烦，决定将浩辰送去国外读书。这番话正好被回来的浩辰听见，他以为是许岩告状，才让妈妈起了送自己去国外的念头，因此把自己受到的所有冷落都怪在了许岩身上。你来了，先是让我哥喜欢上你，然后又讨好我爸妈，让他们都喜欢上你，
结果没想到我不吃你这一套，然后你就想把我赶走，对不对？对。我告诉你，我是绝对不会出国的。这番话让许妍明白，小孩之前所做的那些事情，只不过想让家人的关注罢了。知道原因就会得到解决的办法。许妍表示，只要他保证不再发生今天这样的事情，自己有办法不让他出国。这又是什么招？隔天，浩辰去学习马术，往常都是哥哥来陪自己的，今天却是许妍来的，这让他内心无比失望。而为了吸引哥哥和爸妈的注意，他松了马凳，故意摔到地上，造成骨折。这方法确实好用，爸爸妈妈和哥哥都陪在他身边，可也就见笑一回。沈母请来护工后，就因为工作和沈父匆匆离开。沈浩明嘱咐了许妍后也离开了。看到自己又是一个人，男孩将气都撒到了护工身上。不要走，不要你不要就不要走，人呢？看不下快上人。许妍看见后，默默地将地上的东西捡了起来，并表示这4个星期都是他陪着，要是再不听话就收拾他。浩辰一听，立马来了鬼点子，他开始使唤许妍，一会要吃水果，一会要喝水，挑3拣4的，就是故意为难许妍。但许妍并没有惯着他。哥在的时候你就当乖小孩，你哥走了你就欺负我是吧？我是伤员，我是小孩，你欺负我，你看我哥怎么收拾你。两人独自相处下，浩辰不再排斥许妍，许妍也用自己的方式靠近这个孩子。通过自己的方式，许妍成功和浩辰成为了好朋友。晚上，沈浩明赶了过来，许妍将自己录的视频拿出来给他看，明显能看出来男孩是故意的。现在的许妍是最懂浩辰的，因为浩辰想要的也是自己当初最想要的。小时候为了让爸妈注意自己，他也曾用过这个招数，可只要姐姐一出现，爸妈所有的爱都会加注在他身上。一个幸运的童年可以治愈一生，但不幸的童年要用一生去治愈。两人并不知道，弟弟根本没有睡觉。自此后，许妍成为这个家里浩辰最喜欢的人。而许妍为了帮浩辰完成心愿，她把画本拿给公婆看。在浩辰的世界里，爸妈回到家永远拿着手机，而自己则躲在孤僻的角落里。所以浩辰想要的不是 iPad， 也不是手机，他想要的可能是你们最珍贵的东西，就是时间。知道这件事后，沈父沈母也意识到他们的错误，于是他们都抽出时间陪伴浩辰，而就只是陪着看看电视。浩辰都是无比开心。沈浩明将这一切都看在眼里，为此特意送了许妍一辆红色的跑车。那么沈浩明到底有什么秘密瞒着许妍？他知道许妍的身世，又为什么要和许妍结婚？而许妍每帮他一次，都会拿出一样东西当做奖励。但不管沈浩明到底爱不爱许妍，这个家已经离不开许妍了。不管是沈浩明还是弟弟，就连婆婆也是一样。可回来了。怎么了吗？下个月初就是晨晨的生日，你看咱们怎么给他办好？他喜欢你，你想个主题，他肯定喜欢。我想想，事情交给你，妈去放心。如果你还不配合我，我真的不能保证接下来会说什么。小燕来了，贪图富贵，利欲熏心，为了嫁入豪门，连做人的底线都不要了。我现在就去找沈家，跟他们说清楚。自从许妍当上财经新闻的主持人后，全家人都围在电视剧前看她。婆婆为此还特意挑选了一套珠宝送给她。此刻的许妍第一次感受到了久违的幸福。可就在她以为这种幸福会一直持续下去的时候，突然出现了一个不速之客。楼下大厅有一个姓周的先生找你。男人跟许妍曾有一面之缘，几年前两人在同一家咖啡店争取想要的岗位。许妍在简历上关于家庭成员的那一栏没有填写，猎头不停地诱惑她将父母的身份写成在国外做生意，因为这样就算查也查不出来什么。毕竟在当今的社会上，家庭背景在职场上也是一个加分项。就在许妍犹豫的时候，后面的男人也就是周泽远制止了她。我劝你不要听他忽悠，简历造假等同于在自己的职业生涯当中埋下了一颗不定时的炸弹，说不定哪天砰的一声就炸了。到那个时候，你的信誉和你之前所付出的所有努力都将付之东流。这时的许妍还很是单纯，她想了想周泽远的话，决定实话实说。这番举动把猎头直接气走了，就算用金翻倍也不接他这一单了。出来后，许妍不停地打电话求职。突然，男人拿出2朵用报告书折成的向日葵送给她，鼓励她不要气馁。就像这2个向日葵一样，向阳而生，永不低头。两人就这样认识了，互相慰藉着彼此。5年后，周泽远再次见到许妍，这一次的他不再像以前那样，而是带着目的接近许妍。他将许妍带到自己的工作室参观，想让许妍帮自己拉到沈浩明的投资。许妍观察了一番后觉得可行，可就在她去卫生间的时候，无意间听到员工之间的对话，彻底打消了让丈夫投资的念头。我现在接的活特别轻松，网站一做啥也不干，1天500的，比你在剧组轻松多了。哎，要不你也过来吧？这不点人，就是一家皮包公司。为了验证这番说法，许妍来到大厅试探，让员工展示一下公司的项目。怎料男人听完后脸色大变，慌乱地找着各种理由不打开电脑。身后的客户也装模作样，实际上电话线根本没有接通。再翻了翻桌子上的文件，全部都是空白的。许妍瞬间明白周泽远搞皮包公司骗钱，于是再次见到他，果断拒绝了他的要求。怎料周泽远早已做好了万全的准备，他以许妍的真实身份作为要挟。有一个道理你一定明白，那就是有些事情无论你再怎么努力，它都改变不了。就像我们这种赤身裸体的人，必须要给自己加上一件高贵的衣服。既然都是同类，那更要互帮互助了。
面对周泽远的要挟，许妍真是累极了。回到家后，听见婆婆叫她，只能强颜欢笑的应对。明天婆婆的闺蜜马阿姨要带一个人来家里做客，不知道该做什么。许妍立马给出了意见，可她怎么也没有想到马阿姨带的人竟是周泽远。在喝茶的时候，周泽远不停忽悠两人，许妍只能眼睁睁看着他胡说八道。她不敢帮周泽远，更不敢揭穿他的真面目。实在听不下去的她借口接水离开了。可没想到周泽远竟追了过来，他彻底撕破脸皮，逼迫许妍让沈浩明投资。让你老公投资的事儿，我是跟你聊呢，还是跟你婆婆聊？你的商业计划书和你的财务报表，无论是我婆婆还是我先生看，都会发现漏洞。不要再想诸此的事情了。周泽远见许妍不上当，继续忽悠他，表示只要沈浩明一小笔的投资就行。但聪明的许妍很快就识破了他的阴谋。周泽远要的不仅仅是钱，他最想要的是沈家的名声，借沈家的势力骗更多的钱。你现在所做的一切都是敲诈勒索，是犯罪。小妍，我突然发现你这么维护沈浩明，这么在意他，你原来是个纯爱战士啊！我今天听到的最滑稽的故事，说一个贫寒女骗子嫁入豪门，她不是为了钱，她居然玩起了纯爱。你说这是不是比天方夜谭更？许妍直接泼了他一身水。本以为周泽远会收敛，怎料他直接找到沈浩明这里，当着许妍的面在雷区不停的试探。此刻的许妍害怕他说出真相，更怕沈浩明被自己连累。许妍没跟您说吗？是他约我过来的。我事情太多了，忘记跟你说了。没事。你为什么要骗我？说到骗这个字，你根本没急，没用力气。如果我要找一个门当户对的真亲戚，可能他们不会容得下我年轻时候犯的错误，容不下我的儿子。许妍怎么也没有想到，弟弟浩辰竟然是沈浩明的儿子，而他也一直都知道自己捏造身份的事，默默地看着自己一次又一次的说谎。被揭穿后，许妍直接提出了离婚，怎料沈浩明却拒绝了，还用许妍的工作来威胁他。你现在还没有正式转入新闻岗，你应该不希望当中会出现什么差错吧？不久前，在许妍的照顾下，浩辰越来越跟他亲近，甚至两人都成为了朋友。而许妍不只是遇到了周泽远这个危机，她还要防着姐姐乔琳乱说话。原来几天前，沈浩明突然说要请表姐吃饭，许妍本想着以姐姐工作忙为由拒绝，可沈浩明却坚持要请，无奈之下，她只能带着乔琳来吃饭。但进去之前，她万分叮嘱乔琳一定要少说话，因为她知道这个姐姐最擅长的就是口无遮拦，担心她说的越多就越难圆过去。果不其然，乔琳说了许多许妍过去的事，包括她在学校是校花的事。本想着帮妹妹说说话，可说的越多，破绽也就越多。姐姐真好，我是她兄弟，你知道吗？真的，那在读书那会儿啊，你就别说谈恋爱了，只要是个男的，他都不带看一眼的，也就是我们那儿没女校，不然他早转去那儿上学去了。读书的时候你们是在一起的吗？我记得爷爷跟我说过，你老家在山西晋城。乔琳慌乱地看了看许妍，赶忙解释自己高中的时候复读了2年，复习班正好转到了许妍上的高中，这才把这些话都圆了过去。此时的沈浩明玩味地看了看许妍，然后让乔琳多说一说许妍以前的事情。乔琳很是嘴快地说了句没问题，但当她看到妹妹那能杀死人的眼神，立马就闭上了嘴，然后跟沈浩明说自己很忙，不能经常出来吃饭，而她为了弥补刚才的过失，跟沈浩明说了许多许妍的好话。妍妍她不太对别人动心的，但是她一旦动了心，这是一辈子的事，你得珍惜，你知道吗？这些话沈浩明并没有放在心上，因为狼来了的故事只要发生一次，他就会充满戒心。在他眼里，许妍嫁给他是为了地位和财富，什么所谓的真情，身为豪门少爷的他根本不信。可许妍却正好相反，他是因为爱沈浩明才选择说谎捏造身份，两人的立场不同，导致许妍得知真相后伤心提出离婚。吃完饭后，乔琳不停地看着许妍。来之前，乔琳咨询过律师，以许妍现在这种情况，即使以后身份暴露了，沈浩明只要是真心爱他的话，也是不用负任何法律责任的。许妍听完后心里边有些高兴，没想到乔琳也会考虑自己。两人就这样漫无目的地走在大街上，突然许妍看到旁边坐在一起听歌的2个女孩，想起小时候放学她经常会盯着 MP3 看，但因为懂事从来都没有主动跟父母提过。乔琳发现后直接将自己的送给了她，姐妹俩就这样一起听着歌回家了。现在长大了，虽然说姐姐有些没心没肺的，但还是想着自己。许妍就是这样一个纠结的人，她不想被原生家庭困住，但只要他们对她好一点，她都会释怀以前的痛苦。爸妈从小就宠爱姐姐不理她，可听到爸爸得病了，还是会留下一笔钱让她治病。密码设置的还是乔琳的生日，是因为爸妈从来没有给她过生日，肯定不知道她的生日日期。姐姐来到荆州，表面上很烦她让她回去，但看到她住在拥挤的出租屋，立马就给她换了大房子，还准备了生活用品。
甚至将房子租到了他喜欢的人隔壁。网上有些言论说许妍是恶女，这个观点我并不认同。我们许妍可是个心地善良的好宝宝。很快乔琳的工作也上了一个台阶，公司想要选择人去总部加入销售团队。乔琳因为化妆技术和销量第一，所以在这个候选名单之内。本来说乔琳对自己也是十分有自信的，但是听到领导说自己学历太低这件事，觉得确实是自己的短板，便想要抓紧有限的时间来提高学历。乔琳知道学习是自己一直十分头疼的事情，于是她找到于一鸣帮忙，于一鸣很是爽快地答应了，这也大大加快了两人的感情发展。其实你们姐妹两个脾气挺像的，都很倔，明明心里互相关心对方，就是不能好好坐下来聊一聊。真希望你俩有一天能敞开心扉，不需要我这个折腾。我们把你养了这么多年，你不能把你现在的错误栽在父母的头上。不会的，你们不会知道你们做错了什么。自从许妍得知周泽远办皮包公司骗投资后，便拒绝了与他合作，因为他明白，虽然周泽远只让沈浩明投资一小笔不起眼的钱，但他的目的却是借着沈家的势力去骗更多的人。可周泽远又怎肯轻易罢休？他将许妍不肯帮忙，直接来到沈浩明面前，不停地提起许妍的假父母，试图让他说服沈浩明投资他的公司。但他心里的那点小九九早就被老谋深算的沈浩明看清，他并没有继续和这个骗子谈下去。谁知周泽远又找到许妍，直接撕破那虚伪的嘴脸。如果你还不配合我真的不能保证接下来会说什么。无论你说什么，我都不会让沈浩明牵扯进你的骗局里。周泽远还是低估了许妍对沈浩明的爱，不管他怎么胁迫，许妍根本不愿配合。怎料男人见许妍这样，为了拿到钱，他往后退一步。这次他可以不要沈浩明的钱，但这笔钱必须许妍来出。我给你1晚上的时间考虑，否则我就在网上曝光你。从这之后，男人像个恶鬼，时刻缠着许妍，就连晚上都会打电话催着要钱。而这些沈浩明都明白，他早就让助理查过周泽远是个什么样的人，也知道许妍打电话的对象就是他，但他什么也没有说，只是悄悄在背地里帮许妍解决一切。经过1晚上后，周泽远并没有收到钱。一个人能无耻到什么地步？他将许妍堵在停车场，迫不及待地想要拿到钱。好在姐姐乔琳及时出现，假装打电话报警，这才吓跑了周泽远。许妍为此很是感动，姐姐还是那个姐姐，虽然从小父母偏心她，但她依旧是那个将自己护在身后的姐姐。虽然姐没什么能耐，但是妍妍你放心，只要有我在，绝对不能让你受欺负了。我揍他。谁知周泽远更加得寸进尺，这次他直接把许妍亲生父母请到了荆州，还将他编造假故事嫁进沈家的事全部托盘而出。乔爸得知后暴跳如雷，他不理解许妍为什么要这么做，为什么会变成现在这样。我乔建斌一辈子没有做过一件见不得人的亏心事，怎么养出你这样一个女儿？乔爸不停地辱骂许妍，什么话难听说什么，觉得女儿就是贪慕虚荣、利欲熏心，连做人的底线都不要，甚至要去沈家坦白真相，揭穿女儿的骗局。许妍听着父亲的谩骂一点表情都没有，因为她早已死心。在高考那年，她就已经对这对父母不抱期望了，也从来没奢望过他们能够理解自己。无论在什么时候，我遇见沈浩明这样的人，我就是会不顾一切手段，抓住机会跟他在一起。那你也不能欺骗人家。我也不想骗他，是因为从小我就知道，所有的事情我只能靠自己。许妍的话像棉花一样打在这对父母身上，丝毫没有波澜。此刻的乔爸从来没有想过他们的错，甚至觉得要不是他们把许妍接回来，他怎么会有今日？他从来不会想过许妍本该过上像乔琳一样的生活，可他的出生不被期待，只因为他不是个男孩，还患有先天性心脏病。不会的，你们不会知道你们做错了什么。听完这话的乔爸起身就要去沈家揭发许妍，乔母连忙拦住他，嘴上说着为女儿考虑的话，可这幅画面在许妍眼里却是无比的可笑。乔家两口子从来没有想过儿时的经历对许妍的影响有多大，他们也从来没有想过以前是多么偏向大女儿，他们只会觉得我养你一场，怎么到头来还成了我们的错了？是他们亲手把许妍推开，现在却又嫌弃他什么事情都不跟他们说，真是讽刺。这是在演哪一出啊？我明白了，是因为你们觉得这样的生活是应该属于乔琳的，而不是我。这是说你们想要去跟沈家告发我，再从我这敲诈勒索一笔钱。你怎么能这么想？从此我们断绝父女关系，你再也不是乔家人。乔，如果真坐牢，有你陪着也挺好。面对周泽远的威胁，许妍宁愿鱼死网破，也不愿将沈浩明被他拉下水。不久前，周泽远为了让许妍劝沈浩明投资自己的公司，特意将在老家的乔家两口子请了过来。乔爸得知许妍未嫁豪门，竟然捏造身份，恼羞成怒下选择跟许妍断绝关系。而许妍听到后心里并没有任何难过，甚至觉得是一种解脱。为了封周泽远的口，他不得不把沈浩明送给他的跑车卖掉，将钱转给了他，
并警告他这是最后一次，如果还会有第二次，自己一定会报警。怎料周泽远根本不满足，他想要的远远不止这一点。于是他继续用自己手中的把柄威胁许岩，而许岩丝毫不受他的威胁。眼前的男人就是个十恶不赦的诈骗犯，无论如何都不会让丈夫上当。为此，他不惜和对方鱼死网破。好，那就试试，看谁豁得出去。谁知周泽远恼羞成怒下，竟对许岩动手，而许岩也不惯着他，直接一个包击就打了过去。1箱1000万，要不再来一下？就在两人僵持的时候，沈浩明打来了电话，他约周泽远下午2点去打高尔夫。这是他自己送上门的，与我无关。下午，沈浩明主动谈到注资，还提出追加投资款。许岩听着很是着急，他想方设法的阻拦，却根本拧不过心意已决的沈浩明。周泽远走后，许岩还是让沈浩明小心这份投资，因为不了解对方的公司背景，想让他再慎重的考虑一下。我希望你待在我身边，每一天都是开开心心、无忧无虑的，不是愁眉苦脸。这天过后，周泽远就消失得无影无踪，直到4个月后，许岩才知道周泽远被抓。他很庆幸沈浩明没有被骗，但是又觉得他好像跟自己之间有点距离，因为他说什么话都是欲言又止的样子。原来沈浩明早就知道一切，他让助理调查了周泽远，也知道许岩受威胁卖掉了自己送的车子。而为了让许岩不再发愁，沈浩明以代理人注资的名义，一边安抚周泽远，一边调查他的犯罪证据，让他再也没有机会威胁许岩。妍妍，如果你将来想投资，需要钱，可以直接问我要，没必要把车卖了。听见这话的许岩心里咯噔一下，很是担心丈夫是不是已经知道了些什么。没人倾诉的她，只能找姐姐乔琳。乔琳也很是奇怪，周泽远怎么莫名其妙的被抓了。许岩虽然也不知道，但他总感觉有人在背后默默的帮他。乔琳还是觉得，还是找个机会把这件事早点跟沈浩明说清楚。毕竟看着沈浩明那么爱许岩，知道后肯定会原谅他。我是想跟他说的，一直没有找到合适的机会。突然，乔琳看到了于一鸣，她跑过去将他拉了过来，跟许岩一起吃饭。于一鸣本来很犹豫，但一听到许岩也在，就跟着过来了。而乔琳也发现一件事，于一鸣跟许岩真的太不一样了，总是滔滔不绝，比跟自己在一起的时候话还多，心里无比的失落。许岩将一切都看在眼里。晚上回到家，许岩考虑再三后，决定跟沈浩明坦白。他先是试探说自己有一个朋友，在婚前隐瞒了一些事情，但现在两个人过得很好。这个朋友想要主动坦白，可他还没有说完，沈浩明就打断了他，表示只要两人的感情好，根本不需要坦白，坦白的反而会成为两人感情中的一根刺。婚姻其实不应该从原则出发的，你说呢？原则其实只是一种包装，一种说法而已。其实最后夫妻间有个好结果，才是最重要的，对不对？许岩的第3个追求者终于出现了，男人名叫蒋亮，是商界有名的花花公子。许岩以不同寻常的装扮出现在酒会上，瞬间吸引到了他的目光。原来沈浩明虽然通过许岩跟黄总达成了合作，但现在沈父并不支持他，没有资金支持的沈浩明只能通过拉投资来做自己项目的后盾，这样才能顺利进入董事会。于是他盯上了远航基金，希望能够得到蒋家姐弟的支持。而这次即将举办的金达酒会，两人正好过来参加，所以他希望许岩能够做足功课，了解蒋云和蒋亮的全部资料，好能跟两人搭上线拉投资。许岩二话不说答应了下来。很快到了酒会那天，沈浩明先来到了酒会，他在黄总的调查下得知，蒋云和蒋亮两人是出了名的难合作。姐姐蒋云沉稳冷静，做事杀伐果断，脾气也是出了名的臭，被商圈的人称为投资界的黑玫瑰。弟弟蒋亮看似是个花花公子，实际心思缜密，对数字十分敏感，是远航基金的活账本，还有过目不忘的本领。黄总能做的也只有这些，接下来也只能靠沈浩明自己的能力了。同时他想借助远航基金的事被方磊得知，方磊为了证明自己比许岩强，也来到酒会，本想着找蒋云聊一聊，可蒋云丝毫看不上他，并没有过多理会。无奈之下，他只能去找蒋亮，以为这个花花公子很好攻略。他看见蒋亮因为喝酒难受，便主动调了一杯特制的解酒秘方，番茄汁，然后再加蜂蜜，这两加起来可以解酒。这一幕正巧被沈浩明看见，瞬间勾起了他的回忆。那时的他跟一个女孩也曾经喝过这样的解酒神药，而女孩正是他的初恋女友，也是方磊的姐姐。此时的方磊并没有注意到沈浩明的到来，他蹲下身细心地为蒋亮擦掉鞋子上的污渍。沈浩明明白他这么做是为了帮自己，但他很清楚蒋亮只会在吃喝玩乐的时候才会想起身边的女人，于是他直接上前劝说方磊，这么做只是多此一举。我没那么大野心，我只是想帮到我们的项目，哪怕让他多一点好感，做花瓶做陪衬我都没有关系的，你不用管我，我心甘情愿的。绿茶不愧是绿茶，她的故作柔弱也确实吸引到了沈浩明的怜爱。看他为了自己跟别人喝得酩酊大醉，还是端来了一杯热牛奶。而方磊也很是绿茶，
他故意将姐姐的手链留了下来，为的就是让她想起姐姐。另一边的许妍却与他不同，他故意穿着记者专用的马甲来到酒会，不一样的装扮瞬间不仅吸引到了蒋云，还有他的弟弟蒋亮也眼前一亮。许妍表示自己是外采太晚了，没来得及换衣服。这个马甲很方便，可以装很多东西，又防风防水。户外作业嘛，最害怕天气阴晴不定，设备一旦受到影响，就会前功尽弃。许妍的这副样子让蒋云想起了他以前的样子，看到对方很随和，便主动提出让他穿自己的礼服。小沈总真的很好福气，娶到你这么漂亮的妻子，工作能力又强，晚上还能陪着丈夫应酬，真的是贤内助。许妍听完后表示自己虽然嫁了一个好家庭，但更多的不想当一个贤内助，更想能够帮助丈夫。但蒋云早已识破了她的伪装，她开门见山地指出，许妍穿工作服现身，就是为了模仿自己以前当记者时候的装扮，用这种方式来博得她的好感。被戳破心思的许妍很是尴尬，但下一秒蒋云却说她成功了，因为刚才在她身上看到了曾经的自己。随后许妍拿出收集的蒋云以前采访的照片作为礼物送给她，这不禁让蒋云对她的好感加剧，她很喜欢这份礼物。出来后许妍借撩头发，对着沈浩明比了一个 OK 的手势，她瞬间明白成功了，于是她走过去，还主动帮许妍争取到了蒋云的专访。边走边聊吧。走吧。不要599，不要499，不要299。许妍得知自己被沈浩明欺骗利用后，直接选择离婚，净身出户。一旦利用，跟沈家所有关系的资源，跟你一点关系都没有。沈浩明本以为自己这么说就会让许妍知难而退，怎料许妍宁愿去直播卖火，做主播，每天吃东西吃到快吐，都没有向他低头。不久前，在许妍的帮助下，沈浩明成功和蒋云搭上线。看着许妍这样被蒋云众星捧月地带走了，方磊心里很不是滋味，于是他故意在沈浩明面前假装自己喝了许多酒的样子，来到卫生间吐，想要得到他的联系。而沈浩明也上当了，他来到方磊面前，表示自己和远航基金的合作已经谈妥了，让他没有必要再这么讨好蒋亮了。合作才刚开始，以后的路还长着呢，只要是对你有用的关系，我都会竭尽全力去给你维护好的。方磊的这波装可怜，成功让沈浩明开始心疼他，再加上他离开的时候还特意留下了姐姐的手链，让沈浩明再一次陷入了无尽的回忆中。而另一边坐在车上的方磊并没有喝醉，他十分清醒地跟旁边的人说着，这么多年来，他的心里只有沈浩明，从前是，现在是，以后也会是。尽管以前姐姐在的时候跟他在一起，可他心里还是忍不住喜欢沈浩明。一旁的男人一直都喜欢方磊，听着他的这番话，便耐心地劝说着他。他有妻子有家庭，夫妻感情又很和睦，你和他之间是没有可能的。这就不用你操心了。与此同时，回到家的沈浩明拿出那条手链，回忆着和初恋的种种。就在他沉浸在回忆中无法自拔的时候，许妍的出现打断了他的思维。你让我采访蒋总的事，怎么不提前问问我？许妍不理解沈浩明为什么那么信任自己，但听到他说自己是最好的，心里很是高兴，将那点怀疑全部都消散了。隔天，蒋家姐弟找到沈浩明提出合作，但却表示他不是他们心中理想的合作对方。此刻的沈浩明并没有慌，而是拿出昨晚拍的照片，表示许妍现在是公众人物，她的形象和公信力影响巨大。这张照片刚发上去就上了热搜，而且还推动了两家的股票上涨，足以证明与他合作只会赢不会输。而就在蒋家姐弟以为沈浩明做的这些都是迫不及待想要跟他们合作的时候，却被他反将一军。现在投资给我的刚好也是4家公司，那我为什么要选择远航？那我等你们电话。沈浩明走后，蒋云觉得这件事情变得越来越有意思了。因为这次事情的成功，沈浩明再次送给许妍一份礼物。看着手中厚重的礼物，许妍心里五味杂陈。一方面是他为沈浩明的用心而感动，另一方面则是内心的愧疚。礼物越贵重，他内心的负担就会越重。那些编织的谎言终究压得他喘不过气来。很快到了许妍的生日，沈浩明特意准备惊喜给她，可却因为方磊的一通电话给破坏掉。原来方磊为了破坏两人，故意打电话给沈浩明说自己已经见过浩辰了。沈浩明无奈之下只能先去找他。刚进来，方磊就以此为要挟，让沈浩明跟自己在一起。可沈浩明根本不喜欢他，他让方磊看在姐姐的份上放过自己。谁知方磊竟然直接拿起药全部喝了下去，嘴里还说着要去找姐姐。沈浩明见状夺过瓶子看了看，顾不得其他，立刻抱起方磊送他去医院。而此刻在工作室等了许久的许妍还在等待着沈浩明。不久后沈浩明回来了，许妍以为他是因为工作上的事情耽搁了，并没有多说什么。而沈浩明来到衣帽间，看着镜子中的自己，想起当年初恋因为潜水逝世的事情。可他万万没想到，方磊为了跟自己在一起，竟然把沈浩辰是他儿子的事告诉了许妍。浩明跟浩辰根本不是亲兄弟，而是亲父子。浩明哥在伦敦留学的时候跟我姐谈恋爱，我姐意外怀孕，生下了浩辰，一生下来就被沈家接走了。
据我耀眼中的沈浩明算是我看过的国产剧最有心计的男主了吧？为了达到自己的目的，他可以装作一副深情的模样欺骗许妍，还可以跟初恋的妹妹逢场作戏，直到将两人的价值全部利用完，然后丝毫没有留恋的直接抛弃。沈浩明，我说我爱你，你把我当疯子！我告诉许妍，我要告诉我被你都做什么？在沈浩明的眼里只有事业，从来没有感情。许妍这样的纯爱战士，在他眼里就是有利可图。不仅仅是因为许妍刚开始就欺骗了他，还有出身豪门的他根本不相信这个世界上有真爱。不久前，沈浩明为了向父亲证明自己，他背地里调查了即将合作的世丰集团。在签约的时候，警方以行贿罪的名义将世丰集团的董事长带走了，沈父也因此受到了牵连，公司的股票也断崖式下跌，这些都让公司陷入了前所未有的危机中。这时，沈浩明却站了出来，他向父亲表明自己的新项目已经得到了远航基金的支持。沈父听完后很是惊讶，因为他明白这些人这些事是不可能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完成的。久居商场的他立马就反应过来，儿子早就有了周密计划。沈浩明见状也不再隐瞒，他表示自己早就对世丰进行调查，公司内部出现了极大的问题，暴雷是迟早的事。而为了让公司的股价回暖，沈浩明决定对外放出与首科合作的消息。这条新闻就是许妍的节目播出。这一番操作让沈父认可了儿子，渐渐的让他开始接手处理公司的事情。而沈浩明杀伐果断的手段，第一时间就是开除在公司在其位不谋其职的人。吴叔得知自己要被开除的时候愤怒至极，可沈浩明早有准备，他将这些年老吴在公司这么多年利用职务之便在美国和澳洲购置的房产全部都罗列了出来。老吴对此无话可说。晚上许妍来到公司准备和沈浩明一起去吃宵夜，这时老吴却过来了，他声泪俱下的哭诉着自己这么多年来对公司的贡献，希望沈浩明不要开除他，甚至跪下来求他。但沈浩明丝毫没有心软，你做这些事情之前就应该想到后果，留在公司是不可能的。沈浩明的这番话看似是跟老吴说的，实际上也是有意让许妍听。而老吴见这招行不通，竟拿出了事先准备好的刀。走在后面的许妍发现后及时推开沈浩明，自己却被划伤。而沈浩明反应过来后立即将老吴给制止住。隔天沈浩明直接拿出附属卡作为奖励送给许妍。我不想要这个卡，必须带手下来，还有其他礼物呢。看着接了电话就匆匆离开的沈浩明，许妍心里很不是滋味，因为自从跟蒋云的合作谈完后，沈浩明对她的态度远不如以前，但她又说不上来哪里不对劲。殊不知沈浩明都是利用她而已。沈浩明离开后去见了方磊的父亲，因为他的新项目需要方府的支持，所以他尽可能给方磊条件，在他面前释放男性魅力，不仅关心他的身体，还送他回家。突如其来的示好让方磊瞬间陷入了恋爱之中，甚至在许妍面前秀起了恩爱。这一刻许妍觉得自己像个背景板，她找到姐姐诉苦，说自己的丈夫好像变心了。之前两人之间无话不说，可现在两个人感觉像中间隔着一块玻璃，能看到彼此却靠近不了对方。他可能累了呢，对吧？今天好不容易我们两个聚在一起，不提他，喝酒。另一边，方磊陪着沈浩明签下了远航基金，沈浩明送他回家，方磊拉着他就要吻上去，而面对他的靠近，沈浩明并没有拒绝，只是面无表情地看着手机，直到助理打来电话通知他顺利和方家签约，这才露出了真面目。现在才是真正的尘埃落地，你表现得很棒，今年的年终奖你肯定非常满意。听完这些话的方磊才明白，这段日子沈浩明一直在利用自己，现在达到了他的目的，他就开始过河拆桥。可恋爱脑的方磊依旧抱着沈浩明不让他走，怎料沈浩明丝毫不留情，直接将他交给律师处理。你虚拟过的这种家庭，你做的每一件事，说的每一句话，所有的证据和录音都在这儿，所以我想奉劝你，你还年轻，需要名誉的地方还有很多。其实浩明跟浩辰根本不是亲兄弟，而是亲父子。方磊为了报复沈浩明欺骗自己的感情，将沈浩辰的真实身份说了出来。起初许妍根本不相信，认为方磊为了破坏他和沈浩明之间的感情编造出来的谎言，可方磊却能将其中的细节全部都说了出来。原来沈浩明在伦敦读书的时候认识了方磊的姐姐，两人很快就坠入了爱河。后来方磊姐姐意外怀孕生下了浩辰，但当时他们的年纪还小，所以孩子一生下来就被沈家接走。沈父担心未婚生子传出去不好，再加上知道的人不多，便对外宣称浩辰是他们的第二子。再后来方磊的姐姐因为潜水去世后，这件事就成为了永远的秘密，只有方磊、沈浩明和沈家夫妻知道。许妍听完后大脑瞬间宕机，她不知道方磊说的是真是假，而方磊接下来的话让许妍更是震惊。你生日那天，浩明在我家里，他应该没有告诉你我和他做了什么吧？
听完这些的许岩强装镇定，表示他相信沈浩明，只要他没有亲口说，自己是不会相信方磊所说的一切。怎料方磊继续刺激许岩，表示浩明哥一开始就不是找老婆，而是一个能够印在结婚证上的名字。许岩更好在那个时候出现在他的视线里，既没有背景又好拿捏，还能帮助他的事业更上一层楼。虽然不是门当户对，但你也算聪明又有野心，最近当上主播，正好可以用来宣传他的事业，他的为人。回想着之前发生的一切，许岩开始慌了，一切都串联了起来。而看着许岩难以接受的表情，方磊继续刺激他，说他能考上新闻主播的位置，也是沈浩明在背后动用了很多关系。听完这些的许岩眼含热泪，整个人很是崩溃，以至于浩辰向他走来，他都不知道该怎么面对。回想起沈浩明跟他说的种种，他的内心开始动摇，但他还是想听丈夫亲口跟自己说这些。晚上回到家，许岩看着正在忙着做饭的沈浩明，直接说出了方磊告诉自己的事情。沈浩明听完后也不再装了，他坦白了沈浩辰是自己的私生子。为什么要瞒着我呢？我不是跟你说过，任何影响我们之间感情的话都没有必要说出来吗？那你打算要瞒多久？一辈子吗？你为什么要骗我呢？听着许岩说的这些话，沈浩明转身来到保险柜，拿出一叠资料，直接甩到桌子上，揭开了许岩的真实面目，并表示当初刚认识许岩的时候，他的外形和品质都是自己喜欢的，而且沈母是个极其挑剔的人，很少有女生会取得他的欢心，但许岩做到了。再加上许岩是个聪明且懂得忍耐的女人，如果她要找一个门当户对的真千金，可能他们不会容下浩辰，但有弱点的许岩可以。还有就是许岩有野心，可以助力自己的事业。我是骗了你，那难道我没有大方给过你任何的支持吗？在沈浩明心里，他们各需所需，不必抱怨，是自己帮许岩节目冠名当上新闻主播。当林涛闹事的时候，向银行领导施压，周泽远用身份要挟许岩，自己则调查罪证送他进监狱。沈浩明觉得他骗了许岩，所以愿意花钱买下他所谓的谎言，而他只希望许岩做个完美的妻子，助力他的事业，照顾他的家庭。而他作为一个丈夫，尽自己该尽的责任，祝许岩事业有成。听完这些的许岩一脸冷漠地看着沈浩明，觉得自己先前的爱恋和愧疚就像个笑话，但他还是问出了自己一直想要知道的问题：你有真的爱过我吗？从一开始知道你是骗子，我就不可能不信。此刻的许岩终于明白了一切，之前沈浩明对他的所有奖励，原本他以为那是对自己的爱，可现在看来就仅仅只是完成任务的打赏而已。你可以理解成是我对你符合我条件的一种认可。许岩，你再怎么纠结，就显得不够聪明了。直到许岩苦苦哀求沈浩明爱自己得不到回应的时候，他才开始彻底死心，不再对这个男人抱有期待。原来方磊为了报复沈浩明，将一切真相都告诉了许岩。起初许岩不敢相信，他回到家迫不及待地跟沈浩明对峙，沈浩明也不再装了，直接跟许岩摊牌，两人各需所需，他需要有人帮自己照顾家庭，助力事业，许岩想要当上主持人，他们之间本就是利益共同体。而许岩也终于明白，为什么自己每做对一件事情，沈浩明都会挑选一些昂贵的礼物送给他。他本以为那是爱，却没想到那只是两方合作之间互惠互利的报酬罢了。听着沈浩明句句不爱自己的话语，看着桌子上的那一沓资料，许岩心如死灰地离开了这个房间。她漫无目的地走在大街上，回想起两人之间的种种，终于确定了丈夫对自己没有任何爱情。就在这时，沈浩明找了过来。此时看着沈浩明，想起一句话：你在众人之中，暮色深浓，无法辨认，不会再相逢。沈浩明上来开门见山，询问许岩有没有想清楚。此刻的许岩无比的平静，他表示要是想离婚的话，自己也会同意的。可沈浩明要的并不是离婚，现在他的新项目和公司正在起步中，不希望被离婚影响到，所以他还是希望许岩能和自己继续扮演恩爱夫妻。但真正动心的许岩自然是不肯的，他不希望跟沈浩明继续这样貌似神离的做一对假夫妻。怎料沈浩明直接以许岩的工作作为要挟。你现在还没有正式转入新闻岗，你应该不希望当中会出现什么差错吧？听完这些话的许岩突然觉得自己的这份工作像个烫手山芋一样，甚至想要脱离。随后许岩回到单位，录制完新闻后，听到了主任表扬自己，还让自己继续做下去的时候，他突然觉得沈浩明说的也没有错，自己做的这份工作确实能够为他提供顺风顺水的信息途径，而且这一切确实也是沈浩明给他的。他彻底想通了，于是回到家特意做了烛光晚餐，并放低姿态，想要挽回这份感情，表示自己可以做好一个妻子的角色，也可以接纳浩辰，但只求一点，希望沈浩明能够相信自己对他的爱是真的，无关身份和地位。然而面对许岩这么卑微的示爱，沈浩明却无动于衷。你还是图名或者图利吧，这样我还会觉得你真实点。就像你说的，我们之前说好的，无论在工作或者在家里，我们各司其职，互利互惠，这样不是挺好的吗？在沈浩明眼里，许岩就是个图名又图利的人，他不相信许岩对自己有真爱，
所以许岩现在对自己所做的一切都只是演戏罢了。而此刻的许岩也彻底死心，他明白狼来了的道理，撒谎太多次说真话的时候，没人再相信。许岩就这样跟沈浩明两个人一起成为了表面的夫妻。看到沈浩明一个劲儿的在记者面前伪装两个人十分恩爱的样子，面对镜头，许岩有点说不出话，甚至觉得丈夫在镜头面前在暗暗的点自己。沈浩明为此很是生气，他像对待下属一样对许岩，让他在第二天的慈善会表现好点，不要让人看出来。只要你表现好好的，我保证新闻主播转正的机会你十拿九稳。谢谢沈总。就在两人准备睡觉的时候，律师打来电话说方磊要自杀。原来方磊这几天一直联系沈浩明，沈浩明并没有理会他，所以他才想出了这种办法。而沈浩明接到电话后就匆匆赶往现场。面对方磊的要挟，沈浩明丝毫没有怜惜，只有厌恶。他直接将方磊踢出新项目的参与，说完冷漠的离开了。晚上参加慈善会的时候，许岩彻底不想再配合沈浩明，他故意将方磊拉到身边坐下。沈浩明出声制止，许岩丝毫没有理会，甚至开口让方磊有时间多帮他照顾好明哥。这些话让方磊都有些丈二和尚摸不着头脑。而沈浩明看到许岩像变了一个人一样，只是沉默也没说什么。而在拍卖的时候，许岩更是拿着沈浩明的钱，用最高的价格买下一个钻石戒指，160万，左边出价160万了，朋友们还有没有加价的？160万，第一次。300万，离婚吧，不要你一分财产。一旦离婚，你现在享受的豪车、别墅、司机、保姆、奢侈品，以及跟沈家所有有关系的资源，跟你一点关系都没有。本来就不属于我，而且我现在不需要了。许岩终究还是提出了离婚，谁知沈浩明为了维护自己在公司的声誉，竟用他的事业作为要挟。然而许岩根本不怕，他直接给方磊打电话，利用激将法让他说出浩辰是沈浩明儿子的事，然后录音，以此来威胁沈浩明答应。是想要和平分手，还是鱼死网破？你来决定。不久前许岩求爱未果后，便彻底放飞自我。他在拍卖会上用沈浩明的钱拍下天价钻戒，然后很是大方的送给了方磊。拍卖会嘛，争来抢去的不过就是个由头，煽心为重，所以在这里呢，不会有什么好东西。许岩这番话看似是在说钻戒，实际上是在暗指沈浩明，老娘现在不爱了，他就是个不值钱的，让方磊随时拿走。而沈浩明第一次看到这样的许岩，一时间不知道该怎么办，只能默默任由他胡来。两人走在一起的时候，沈浩明警告许岩适可而止，但许岩丝毫不在意，还拿他曾经说过的话对了回去。大房东，你说的，记得要笑哦。原本许岩还愿意跟沈浩明扮演恩爱夫妻，直到姥姥在电视上看出他不高兴的样子打来电话，许岩才彻底放下伪装。这么多年来，只有姥姥最爱许岩，她能看出许岩的不高兴，明白孙女肯定是受了委屈。听着姥姥的安慰，许岩忍不住哭了起来，但是他不敢哭出声，担心被姥姥听出来。姥姥呢，岁数也大了，以后不能陪伴你很长时间了，对吧？你不要乱说这样的话。你想不想要一个孩子呀？姥姥可是想抱宠外孙啦。姥姥在电话里用自己的方式安慰着许岩，想让孙女能高兴点。殊不知许岩早已泪流满面。晚上回到家，许岩打开冰箱，看到了那瓶桂花酱，他拿出来准备放到桌子上，一下没注意摔碎了。许岩看了看洒到地上的桂花酱，最终决定请假回老家看姥姥。可没想到回来被邻居告知，姥姥因为脑缺血晕倒住院了。他急匆匆赶到医院，在妈妈的告知下得知，姥姥抢救及时已经没有危险了。通过这次姥姥的生病，许岩终于下定决心跟沈浩明离婚。如果不是为了圆谎，姥姥就可以看到穿婚纱的我；如果不是为了圆谎，姥姥本应该在我身边，而不是孤独凄凉的冰岛。我唯一可以弥补错误的机会，就是亲手彻底终结这个谎言。姥姥醒来后，许岩想要把她接到荆州去，他不想让现在这样的情况再次发生。可姥姥不想给他添麻烦，故意说他老了就不愿意挪窝了，在乡下住挺好的。许岩没办法，只能遵从他的意愿。另一边，沈浩明的律师告诉他，许岩最近正在找离婚律师，律师建议他早做准备。但沈浩明很是自信，他认为现在是许岩转正的关键时期，为了那个岗位他努力了很久，不会轻易放弃这个机会，更不会放弃现在拥有的一切。但很快就被打脸了。晚上，许岩直接拿着离婚协议来到沈浩明面前，这一刻许岩不再害怕沈浩明的威胁，也不怕被戳破谎言，宁愿净身出户也要离婚。沈浩明从来没有想过许岩是爱他的，在他眼里，许岩是因为名声接近自己，认定他既图名又图利。他永远都不会知道，许岩是因为那瓶桂花酱和那个卡通的创可贴而爱上了他。许岩离开沈家后，再次找到自己之前的房东，租到了自己刚来荆州时租的房子。看着眼前熟悉的一切，此刻的他心里无比的轻松，他终于不用伪装自己，不再害怕被人揭穿谎言，大大方方的活出自我。另一边的沈浩明也没想到许岩会如此决绝，他拿出一幅画挡住了和许岩的婚纱照。隔天，许岩找离婚律师商量离婚事宜，没想到却被孙思维看见。刚才那个男的他是律师吗？
跟律师专打离婚官司的。他在律师圈很出名，他接手的都是顶级客户。很快这件事就在公司传开了，而方磊也得到了这个消息，他觉得自己终于有机会了，便用父亲的名义约见沈浩明。怎料沈浩明看到他转身离开，方磊见状追了出去。与此同时，来采访的许岩正巧看到了这一幕。你什么时候才能看清楚啊？我才是最爱你那个。我们离婚之前，你就是第三者。许岩的这一巴掌真是打在了我的心巴上。方磊本以为许岩提出离婚自己就有机会了，可沈浩明根本不喜欢他，就算是离婚了也不会跟他在一起。另一边，许岩回到公司后，因为离婚风波传得沸沸扬扬，主任将他叫了过去，声称有人举报他在家庭背景上撒谎了，想要知道到底怎么回事。许岩没有解释，直接提出辞职。现在的他不只是不想要工作了，甚至连沈浩明也不想要了。许岩如释重负地走出公司，然后来到沈家，向公婆坦白了一切。爷爷，我这么喜欢你，这么信任你，你怎么能骗我们那么久？婆婆在意的一直都是许岩这个人，对于许岩的欺骗，她内心是纠结的，而公公则在意的是他们的离婚会不会影响到公司的声誉。许岩听完后承诺，在手续办出来之前，对外他都会说去创业了。对不起。许岩真诚地向沈家二老道歉，他放弃了一切，也善意地向浩辰撒谎。他去创业工作忙回不来，沈母对于这个儿媳非常满意，她不仅能帮上儿子，还能将家里的一切打理得井井有条。看着许岩离开的背影，他心里很不是滋味。楼上的沈浩明也同样如此，他没想到许岩得知自己不爱他后会如此的决绝。隔天，沈浩明跟黄总打高尔夫的时候，黄总提起了许岩，夸奖他聪明能干，就算是签约合作了，还挤出时间去看他岳母。他一直以为许岩只是为了合作才去接近的，没想到他还是会花费心思去看岳母，不停地夸奖许岩。还真的很不错，你们两个很般配，我能看得出来，作为家人，他是真心对你的。此刻的沈浩明会不会后悔呢？晚上，沈浩明回忆着他和许岩之间的点点滴滴。许岩帮助他完成合作，又帮他挡了老吴那一刀，这些举动都在表达着许岩是真心爱他的。他的内心无比纠结。而自从许岩离开沈家后，沈家就乱成了一锅粥，反应最大的就是浩辰。不吃了，一点也不好吃，我想吃嫂子做的龙井虾仁儿。他要创业，每天工作很忙，不能天天给你做饭。他创业就不能回来住吗？肯定是你惹他生气了，你还不承认？浩辰离开后，婆婆也没有了胃口，因为她早已习惯了许岩做的饭菜。沈浩明将一切都看在眼里，却假装在饭桌上吃得很香，结果父亲也叹气的离开了。此刻的沈浩明这才意识到许岩在这个家里的重要性。另一边，在出租屋的许岩正在修水管，可他修理了半天也不见好，维修的人员也一直没来。正巧于一鸣过来帮他修好了。许岩一直以为于一鸣还喜欢自己，便明确说明自己不喜欢他。于一鸣明白他的意思，表示喜欢他的是18岁的自己，现在的他已经放下了，而且还喜欢上了乔林。原来两人在长久的相处下渐渐喜欢了上彼此。就在这时，沈浩明以送离婚补充协议的名义来找许岩。离婚补充协议书，给你看一下。我知道了，签完字我会闪送给你。正好我今天没事，坐下来一条条对一下。沈浩明和于一鸣以这种尴尬的方式见面了。他就是你的老公。沈浩明宣示主权，让于一鸣识趣离开，但他并没有吃醋，因为他早就调查过，于一鸣正在跟许岩的姐姐乔琳谈恋爱，但他还是警告许岩，离婚协议上有一条，就算他们真的离婚了，必须要经过自己的许可，才可以对外公布消息，让许岩务必要注意自己的言行。然而许岩丝毫不惯着他，直接对了回去。我也提醒你，明天就是8号，民政局见。隔天，许岩和沈浩明来到民政局，却发现还有离婚冷静期。离婚冷静期？不知道政策啊，现在协议离婚都是有冷静期的。顾名思义呢，就是给你们一个冷静思考的机会，冷静到下个月8号。如果你们要是不想离了，就不用跑一趟了，这边会自动撤销申请。什么意思？想挽回？我有挽回过啊，有用吗？所以你挽。直到沈浩明得知许岩有了新的追求者后，他才开始着急了。你在外面创业，你所有钱都打水漂了，只有我能救你，知道吗？你凭什么高估你自己？你又凭什么贬低我？不久前，许岩和沈浩明来到民政局离婚，得知还有1个月的冷静期的两人，只好先回去等待。但许岩并没有坐以待毙，他开始寻找新的工作。可主持人这个行业都是一个萝卜一个坑，如果不是跳槽并退或者其他意外的话，当家主持人都可以干到退休的。而且一旦离开了这个系统，就真的很难再有机会了。许岩为此很是失望，但不仅仅是许岩不如意，沈浩明那边也不是很顺利。董事会上举办投票，沈浩明加入董事会的会议，投票结果是6比6，就剩沈父的这一票。此时的沈父想起他听到其他股东的话，沈浩明老婆离职了，而且都搬家了。现在外面传闻他们2个要离婚。我早就知道那小子不是省油灯。说呀，在英国的时候就不老实，
私生活一团糟。最终，沈父决定投反对票。会议结束后，沈浩明愤怒地质问父亲为什么要反对自己，可却遭到了父亲的怒骂。他给儿子足够的自由和空间，结果却闹出了未婚生子；给了他自己选择结婚对象，结果却娶回来一个骗子，而且他还是知情的。他的家庭条件、学历、生活背景，所有的一切你清清楚楚，但是你是选择了隐瞒，选择了欺骗，我不能容忍你这一点，知道吗？这些事情一旦被竞争对手知道，他们一定会抓住这一点大肆的去攻击。而且在别人眼里，如果他是一个纨绔风流、遇事不慎重、不理智的花花公子，就别指望大家会信任他，会把公司交给他。谁知听完这些话的沈浩明并没有理解，还认为要不是许岩提出离婚，他们不会闹成现在这个样子。此刻的沈父正在气头上，他将儿子派去子公司调查工程延期的事，还下令不弄清楚不准回来。沈浩明就这样被踢出总公司，来到又破又偏僻的子公司，没有秘书，没有华丽的办公室，吃住都在活动板房里。而负责人知道他被董事会拒绝，丝毫不担心。他这回下放到咱这儿，一不批钱，二不给人，干嘛来了？当太子爷来了？您摆着就是个气死。另一边的许岩求职过程很不顺利，找不到合适的工作，只能应聘主播带货。而让他引以为傲的播音腔，在老板眼里就是笑话。你这是播新闻呢，还是带货呢？你这么播不行啊！你要想留住人，你说话得有力度，你语言得有爆发力，你得燃起来吧，观众。为了保住这份工作，许岩开始跟着老板学习直播技巧，没日没夜的学习带货话术，还在家里练习了许久。可第二次试镜的时候，还是不能让老板满意。无奈之下，老板只能让他先去做主播。主播在那边介绍产品，他就不停的吃东西，吃到快要吐了也要忍住。可即使这样，还是不尽人意。要是跟人互动啊，就知道吃，吃也行，把自己塞得跟猪似的。吃相呢？那你是不是得吃得美，吃得香，这样才能勾起那个直播间下单的欲望？这么简单的事儿你做不好，我真不知道你是怎么当上那个什么那个新闻主播的。直到第4次，他才终于成功，懂得跟观众们互动，知道该怎么推销产品。与此同时，乔林在刷视频的时候，无意间刷到了妹妹的直播，于是他通过于一鸣要到了许岩的地址。来了后才得知许岩和沈浩明正在闹离婚，在许岩口中了解到沈浩明做的所有事，替妹妹打抱不平。但一开始的确是我做错了。许岩现在想清楚了，沈浩明不是他想要的人，现在他只想尽快把婚离掉，不想再有任何欺骗，也不想再和沈浩明有任何瓜葛。可姐姐心疼他这样太辛苦了，比直播苦的工作多的是了，而且我觉得我现在过得很坦荡，不像之前那样随时害怕被揭穿，心惊胆战的过日子。